大家好，我是手工超人（括弧出潮的潮），一个喜欢用雪糕棍做手工模型的老光棍。今天用几根雪糕棍给大家做一个圆珠笔，希望大家能喜欢这个制作教程。If we go down in flames again, then you can play my super hot.